今天复课了，关晓彤同款彩椒碗，低脂健康还饱腹，赶快学起来吧。准备以上食材：1个彩椒，黄的红的都可以，将其切开。这是我在多多买菜买的，3个小的1个大的，4块6，切开都是爱你的形状。将切片的鸡胸肉下锅煮2到3分钟，加姜片、料酒去腥，捞出备用。切好的土豆、胡萝卜，再来2个鸡蛋，上锅蒸15分钟。蒸的同时将鸡胸肉切成小丁，蒸好的土豆、胡萝卜、鸡蛋给它碾碎，保留点大颗粒，口感会更好。再加入鸡胸肉碎，调味加海盐、黑胡椒，适量生抽，搅拌均匀。这样看起来不咋地，把它们都塞到彩椒里，压得实实的。营养均衡、低脂饱腹的彩椒碗就做好了。彩椒脆甜，加上软糯的鸡胸肉泥，口感很不错。不过最好趁热吃，剩下的晚上凉了吃的。鸡胸肉稍微有点腥，